来势汹汹，大同55寸 LED 大电视，超震撼的重低音效。面临即将到来的年关，是不是想要买个礼物慰劳一下给这一年辛苦的自己？而大尺寸的 LED 电视绝对是非常棒的礼物之一。身为台湾家电品牌龙头的大同公司，隆重推出大同55型精进镜 LED 液晶显示器，除了在色彩画质更为升级之外，还加载重低音环绕音效，让视觉、听觉一次双享受。这款55型精进镜搭载大同独家水晶色彩校正技术，更拥有相较于市面上多数 LED 显示器高出64倍色阶的10bit 10.7千全彩色阶，具备 Full HD 高画质，让视觉上做最完美的呈现。外观上采用时尚轻薄机身设计，高质感玻璃底座让整体机型更具美感。触控按键操作是主推卖点之一，内建智慧定时排程系统记录开关机的时间。更重要的是，它还加载重低音立体环绕声效，看影片就像到戏院一样。即日起在全台大同3C 门市抢先开卖，极致震撼价只要32988元。动行销看大尺寸 LED 就只有一个爽度报道。